这里是江苏省苏州市，简称苏州市。今天在改车大表哥这里修一下我的驻车空调，突然不制冷了。哎，你一个老六怎么也来了？哎，你这有个鸟啊？对啊，这我宠物。我宠物也有宠物啊？你带的啥？我买了4个宠物，漂亮吗？你这宠物，挺好的。宠物，你看，你这宠物挺好。来过来，过来跟我宠物玩一下。他怕你那个东西。把你宠物放出来遛一下。宠物帮他遛一下。我宠物在睡觉呢。你这宠物不错。你怎么也跑过来了？对，你怎么又跑过来了？我是过来修空调。我也是修空调啊。怎么回事？你这是一日不见罗河山丘啊！从深圳接我到江苏。来，认识一下来宠物，认识一下。3个宠物，这是大表哥的宠物，这是我的宠物，这是玉玉的宠物，认识一下，交个朋友。你嘴巴小心一点哈，我把它开关打开，你的嘴巴都不饱了，你说，你的嘴巴不饱了，你还去亲，它可是会夹你的，给它放下来。我不敢。宠物玩一下。它跑不上去，你看它拼命往上爬了。这是我的宠物，走起来，走起来。吓死我的兰博基尼了都。看我这个宠物，你的这宠物不错啊，肥吧？啊，等我拿个锅。可爱吧？等我拿个锅啊。拿锅干嘛？你是想清蒸还是红烧？啊？清蒸。红烧。走你！好了，开饭了。来了！哇，我的宠物啊！你把我宠物都给干掉了。快点吃吧。明天你的宠物。来，今天吃清蒸的。行，明天吃红烧。开吧。有。来，兄弟们先吃，美滋滋哦。啊呀！吃完了。小白龙，干嘛？睡觉了。宝贝，我来了。晚安，马克巴卡。晚安，马克巴卡。哎呀，这动静怎么那么大？你这晚上吃了啥？好臭啊！早上做的地啊，臭死我了！好臭啊！还放？Tomorrow。看一下表哥给我改的这个工具箱，哇，是还挺大的嘞。哦，这个组装还挺合适的。我哪边有啊？我这边，这边。对，待会儿我给你找个东西脚开，先把那个给你调直了，好不好？这个小书包简直太合我心意了，这不是新买的这套做饭工具没地方放这里面刚刚好。就2个。这个是那个炉子，这样子放这些锅具刚刚好。我给你找空调。我就说那个空调不凉了，会不会就是这个保险不是有问题？你那个空调是漏了伏。漏了伏啊？漏了，然后找不到漏点，一直在漏。它那个对我就是开的时候，它好像有漏气的声音，嘶嘶嘶的。对，一直在漏。我就说怎么平时没有漏气的声音？查了好几次，打压打了好几次，它就是有漏点漏了。我告诉你，换不上，然后你就它要换片换不上，让它把这个盒给换上就行，2条线的一样就行。一样的是吧？对，这个是接着底座。哎，我那个空调坏掉了，没办法。修不好了，直接就换了，重新换了一个一毛一样的，试一下。哎呀，终于有冷风了。那前几天吹的都是热风，快热死我了。哦，磁吸的是吧？对。哦。要不然就给你加个把手。加个那种。哎，可以啊，搞个把手这样子给它。我去找。要不然这样也行，把这些给它放。这也太高了吧，这个。以后这个就是我的移动小厨房了。这里有密封条，完全不用担心下雨、灰尘啥的。非常好，这工具箱不错，表哥。这个是防水的，效果比较好一些。太好了，你们这个箱子我就
那行，那我这边也弄完了，然后我得去找个地方把车做一下保养，好久没有保养了。保养。没想到大表哥说他刚好有朋友就在附近修车的，刚好可以给我做保养，带我一起过去。这个镜头，咱们已经来到了叶师傅的修理厂。来看看，他是你今天在弄什么？就是保养，还有什么来着？就是那个保险丝。保险丝是哪一个？大表哥那边他说是那个空调的，他说如果能换就换，不能换直接把这个盒子安上去。哎呀，这都下雨了。我那个尿素盖啊，打雷了。哎，这个雨又被我带到苏州来了。你带到苏州来了。我是出名的广东女雨神，我去到哪那个雨就下到哪，拧不出来啊。原来你华师的是吧？它这个什么铁和这个盖子，它是跟转了已经。哦，那就换一个盖子。时间长是生锈了，你。我看你们这边都是修依维柯的，我这个车能修不？平时有修大车吗？你修大车。哦，你就修大车的。好。上次那个保险丝烧掉了，用电线代替，好多人都说很危险，一定要换掉。那就换个空滤，换个机油，打黄油。这个一样的吧？哦，叶师傅找人带了一个新的盖子过来换。这尿素盖坏掉了，尿素都加不了了，现在。我要不要现在赶紧把那个尿素也加上？小白龙车上刚好有剩的半桶尿素，说拿过来给我加上。我发现它这个尿素管子不错呀，这样加还挺方便的。这边太忙了，叶师傅太忙了，我车今晚就扔在这里保养了。然后我们现在去吃个饭，小白龙的车也在这里保养。表哥，那现在车就放在这里修，然后我们去吃个饭吧。好，那我先去买2杯酒吧。哎，不用，我车上有，我现在去拿。你等一下，对。来，表哥，这个是我带的酒。这什么酒啊？碧春，这酒看起来不错。对，贵州70多年的老字号了，跟茅台并列的2大酱香保密酒企。我平时都喊它小毛。那一会儿要好好尝尝。啊。来，今天的第1杯酒，祝大家身体健康，生意兴隆。谢谢。这酒喝的可以啊，挺顺的啊，确实不错。你那个字应该不算一。那就早点给我打电话了，再有别的情况。不见的日子各自忙碌，重逢的餐桌必须热闹。初见即是缘，碰杯是心意。愿这顿饭的烟火气能让我们从新朋友变成常相聚。好，来，这个酒喝的真的挺香的，有点像烤粮食的感觉。哎，确实啊，不知道是不是我的错觉，感觉有点像茅台的感觉啊。有品味啊，像是肯定的，因为它就是拿茅台的16株保密菌种酿出来的，工艺原料啊都跟茅台一样的。怪不得呀，你真舍得呀，拿这么贵的酒给我们喝。嗨，才110来块钱一瓶，你要喜欢的话，待会儿把那瓶也拎走。那我就带走了啊，改天来我们家喝啊。好，来，坐着喝吧，来。让你改成这样去，改成了他就上不去了。来，表哥拿着。来，叶老板，感谢玉老板娘，带回去喝。夜幕降临，华灯初上，都说上有天堂，下有苏杭，怎能不感受一下这江南水乡的诗意？沿河的红灯笼次第亮起，暖光映在粼粼水波上，随着乌篷船的轻轻晃动，将石板路、白墙黛瓦都染成了朦胧的橘色。街边的小店亮着暖灯，满是烟火气的雅致。放花瓶里啊，对，风干了。哦，它这个花是扎的。吃萝卜不吃。它自然风干。炸就有点啊。这个直接吃吗？莲子？能不能剥一个试一个？剥2个大的。夜幕降临后的江南是褪去白日喧嚣的温柔秘境，满是水灯影声交织的诗意，每一处都透着沁人的雅致。晚安了，大家。